门撑伞随意游荡车阵中，幸好警方及时发现，老太太也终于平安回家。三立新闻张晃明屏东报道。好，再来看我们的政策是不是只做一半呢？来看南投加东角的永久屋，这边有117户，是提供给新义乡莫拉克风灾的灾民居住的。当时行政院长吴敦义还到现场剪彩，但是落成两个多月来，灾民入住的比例实在是太低了。为什么呢？我们到现场来看，大约只有十几户进驻。他们说，当初有关单位有协议说要提供一块地，让他们可以种凤梨，可是呢，这个都没有下落，确切的时间表也没有定出来，那叫他们怎么过日子呢？地在哪里都没个谱，那不如留在山上继续种菜，要不然日子要怎么过下去呢？来到南投市茄东角的永久屋，一整排看起来就像没人住一样，里头空荡荡，连张桌子都没有。整区一共有117户，全都是提供给新义乡莫拉克风灾的灾民居住，但实际入住的只有十多户。两个多月前，行政院长吴敦义到现场风光剪彩，当时还大力称赞南投县长李朝清施政100分。只是落成两个多月来，永久屋却是冷冷清清。居民说，实际搬进来才知道，政府说的和当初都不一样。你都还没安排工作机会，你要叫人家怎样进来进驻啦？人家都想到明天的生活怎么样啊？居民说，当时有关单位协议要提供一块土地，让他们可以种植凤梨，可是两个多月来还是无消无息。昨日暗有会议啦，讲啊到明年啦，啊唔知什么月才要搬呢。说好的凤梨田在哪里，居民都不知道，更别说什么时候才可以真正的种凤梨赚生活费。有的人花老本等待工作机会，有的人就捡拾资源回收赚取微薄的工资，其他灾民宁愿留在山上种菜。南投市长许淑华打算向马总统报告，希望能够解决灾民的问题，让他们安心居住。三新闻罗安林、张俊阳台中报道。另外，农地怎么变停车场呢？这是台中东海。